你出现又幻灭是错觉，它让我迷失在荒野。我哽咽去妥协，风摇曳白昼竟被黑夜撕裂。一遍两遍，或带着愧，就过一天两天，怎么能不辜负遇见的？翻过这一篇，故事发生了一件两件，在普普通通的两点一线，这情节也没有多罕见。多想再回到初识的街边看一看，可是破碎的心已经掀不起波澜。你出现又幻灭是错觉。